這就是讓日本人聞風喪膽的狐狸山炮台。這處始建於清朝的炮台位於福建省廈門市，其中的那門克虏伯大炮就是当時從德國進口的大炮。不过它在晚清時期也沒能改變什麼，之後在抗戰時期，就是這門大炮擊毀了日軍軍艦若竹號，還爆出來了不少裝備，現被收藏在了博物館裡。如今的狐狸山炮台既是全國重點文保單位，也是我廈門之旅的目的地之一。這個地方可太值得一去了，便以此段旅途的所見所聞，參加導遊開場白大賽吧。大家好，我是徐工，這次一定點關注，下次旅行不迷路啊！我目前在這個地兒是廈門的狐狸山炮台，也是我廈門之行的最後一站。待會兒咱們就來一起好好的逛逛這兒。我是2024年1月去的。進門第一件事就是先看看導覽圖，如果往深處走，就能看到很多榕樹，這是福建當地的常見風景。再往前走一段，能看到寫着天南鎖月4個字的城堡，穿過城堡還能看到很多大鐵炮展品。畢竟炮台不能只有一門大炮，需要有大大小小的很多炮才更加靈活。這玩意兒是很吸引男人的，上到99，下到刚會走，高低都好這一口。其中有一門英國布隆美菲尔德型12磅加农艦炮是可以細看的，這是19世紀中葉的產物。如今小200年過去了，炮管的構造仍然完好，上邊雖然有鏽蝕，但總體的結構還算是完整的。後一件重要展品是孤品鐵模鐵炮，說是明清時期的標尺，或許以前不止一件，但現場就只剩那一件孤品了。後面的一座山上是狐狸山丁一中石刻，具體是明代修士丁一中留下的游覽詩，具體對應的是右上角的那一小片紅字。其實石頭上最搶眼的是關於狐狸山炮台竣工日期的奏折，具體是寫給光緒帝的。這個玩意兒在山上反而占了個 C 位。現在我們來到狐狸炮王擊沉日艦史料展，進門多加小心，一定別磕到頭。進館之後能看到陳嘉庚等名人的贺電，然後就是克虏伯大炮擊沉日寇軍艦的新聞報道。在1937年狐狸山大炮擊沉日艦若竹號這件事兒，大大提升了中國軍民的士氣，使得敌人一整年都沒敢再入侵廈門。之後在大煉鋼鐵時，還有人潛入水中去找陳艦拆零件來着，他殘存的牆板則被做成了板凳，收藏在了這裡。其實這個沉船遺址還可以撈起來進一步開發，不過那就都是後話了。臨走時在門口看到一塊寫着勿忘國恥的牌子，既然落後就要挨打，那強大了又當如何？然後我們登上高處，来到剛才那座城塞的上邊，這個位置也擺着一些大炮。其實把炮放在制高點是一個常規的操作，高處視野更好，自然也更方便瞄準發射。從這個視角俯瞰剛才路上看到的散裝炮，這個視角就比剛才舒服多了。再往後就來到了紅夷火炮群，這是來自荷蘭的大炮，因為荷蘭人都是紅毛，所以叫做紅夷。而清朝的皇帝不愛聽葫蘆夷這些字，所以他們又把紅夷火炮稱為紅夷火炮。現在這個區域種植了很多廈門市花三角梅，它所模擬的是炮火連天的場景，而且南方天氣暖也有好處。我1月份去現場，它居然都是百花綻放的狀態。再往前有2尊雕像，左邊是德國人漢納根，是炮兵建築設計工程師，當時出任清朝的海軍提督，他就是狐狸山炮台的設計者。右邊的清代官員是杨其珍，在光緒年間長期擔任福建水師提督。我們這一路走過來的狐狸山炮台就是由他主持建造的。附近又有一處近似於展館的地方，這邊是用老照片的方式來給狐狸山炮台做了個今昔對比。之前我们已經介紹過它的歷史往事了，這裡就不重複看了。原來這個陳列區域就是以前的營房，有的營房是空蕩蕩的，和以前的結構一樣簡約，有的營房則改成了影院。在這兒看紀錄片可以更直觀地了解歷史。現在我們來到中間的作戰指揮室，一進門就看到一處沙盤，展示的是廈門及周邊地形圖。右手邊的那間屋子是接待室，左手邊則是勤務室。室內還有幾個雙層的大床，往邊上一繞就繞到了台長室。這邊的條件明顯要好得多，家具的配備也更齊全一些。然後我們從後邊出來，準備上樓。樓上有一個放電影的地方，放的是類似驢皮影的東西，並不如視頻更直觀。
再往後還有一個圖片展，介紹的是廈門的多處炮台，絕不止眼前這一處。至此，我們就逛完了營房區，然後我們一路往上登，就找到了一處暗道，這裡邊藏着存放彈藥的地方。它距離東西兩側的炮位只有11米的距離，所以想要運輸彈藥、快速裝填，無疑是非常方便的。目前這邊內部仍然保存下來了28枚炮彈，我們沿途都能見到。暗道上方的炮台上有2门克虏伯小炮，這也是德國进口的產品，而且也是19世紀的產物。其炮長僅有2米左右，口徑為90毫米，每一門炮的重量則都是904公斤。在通往大炮的途中，我還看到了一處台金水池，平時這邊存着水，可用來擦洗大炮內外，避免鏽蝕。這裡特別提一句，他們用的是肥皂水，不是普通水，所以不會讓鐵加速生鏽。此外，在戰鬥過程中，一旦火藥洩漏了，還可以用這裡的水來滅火。最後一站便是今天的核心看點，也就是克虏伯大炮了。之前這邊共有2尊克虏伯大炮，如今僅存1尊。當初買的時候，每一尊大炮大約花了8萬兩白銀。之前我們反复提到，狐狸山炮台的大炮曾經擊沉了日軍軍艦若竹號，那麼立下功勞的大炮便是眼前這一尊大炮了，它就是這個炮台的主炮。其實看到這裡，我們就已經看完了廈門狐狸山炮台的全部看點了。這一處歷史遺跡誕生於積貧積弱的晚清時期，在那時沒發揮多大的作用，但到了民國期間，就突然迎來了它的高光時刻。那是誰導致了積貧積弱的結局？是誰在阻礙發展？不言而喻。之後的歷史有些讓人出乎意料。在新中國時期，狐狸山炮台曾經被拆掉過，因為在新的歷史階段中，它並未迎來新的任務，只是如今人們需要讓它重新記起一段不容遺忘的歷史，所以它才再次得到了復原。如果你在近期也到廈門去旅行，也不妨來到這邊看看，並在那些真實的古老火炮背後抽窺那段近代的海防歷史。看到這裡的朋友，歡迎點讚、收藏、加關注，和徐公一起讀城，一起旅行。